生蚝肚子里面黑黑的东西是它的黄，不是粑粑。好多朋友会把这抠掉啊，其实这是生蚝未消化的藻类，特别的有营养啊，特别的鲜明。再往海绵，除了这个壳不能吃，其他的整个大肉都是可以吃的。再来点我秘制的蘸料，看一下这么肥美的大肉啊！啊，有没有食欲？太过瘾了！想吃的哥哥姐姐马上开播，速进直播间吧！